今天又来继续了这个 Pewdiepie 的 game。我知道我很久没有拍了，大概2-3个月这样吧。像我们之前是这个已经好了，到这里。我记得这个好像是很危险的地方啊。那我们还是要用这个，我们还是选容易一点的，做人不可以太贪心嘛，对不对？我看一下可不可以买东西。诶，可以，用错地方。没有武器，没有。也是没有。好，我们继续吧，用这个。我觉得用这个好了。它的。他的能力太帅了，而且又好用。跳，哦，跳，踩，没东西。哦，命是我的。哇哦 ，KO headshot。你是这个怎样跳去那边哦？麻烦了哦。哦，非常抱歉，原来下面是不可以掉下去的。太简单了啦，这个游戏，这个关卡太简单了啦，的反义词啦。你竟然敢喷我！哇！轻功水上漂，阿瓜乱飘。我操！还是不要，保险。哇！这样刚好，去死啊你！哇，我的命！算了，不跟你计较。再来个黑色。啊，这太难了。这太难玩了吧，的反义词。哇！拜拜。只要向前就对了吗？哦，蜜蜂 ，no， 去吧，孩子，拜拜，拜拜。可以踩了吗？请问 ，checkpoint， 没关系，有的人赢 checkpoint 啦 ，checkpoint 是最好的。那不懂上面这里。不可以爬，都没有得踩，哇哦 ！Pewdiepie 最近听说Pewdiepie 出了一个新的 game 哦，那个什么体验哦，那个不懂叫什么，那种体验怎么做 YouTuber 的，你们也可以去下载玩哦。我是不喜欢玩这种类型的啦，因为太险了。哦，那个死蝙蝠 ，Sam， 命，哦，真准。谁？哦对，我记得还是可以飞的。好痛！快来，咻！哇！哦 ，no， 必须赶快离开。时间暂停。checkpoint， 这种checkpoint这样慢。时间暂停之术。哇，这个狼人，哇！太
太变态呀、他们！来呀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啊！哇！走！啊，跳不去。啊，跳不进去，算了。What the？ 走啊，没有时间跟你玩了。Oh my god！ 哦，别碰我了 ，please， 别碰我了。Yes， 布丁，卡片，讲错。好，最高先，以防万一被毒死。呀！差一点，又来了吗？这个毒气佬。哇，为什么这样笨？那，胜利就在眼前。为什么？我在干什么？啊！好。命 ，what？ 太难玩了这个。啊！你们一个两个欺负我。谢谢你。可是我爬不上去。你们跟我，你们先嘛！哇，太变态了吧！我懂了，讲了。哇，来吧！时间暂停。走。时间暂停，啊，完啦！无言了。时间暂停之术。哦，还是一中招。哇，这。哈哈，掉去了。我又来这个毒气，快点，上去 ！No！ 我的，逃啊！暂停之术 ，Heaven's Time， 天堂时刻。拜拜。就是这个毒气。我走。啊！什么意思？竟然甩掉2个！哇，又来了！要吐下水！没敢去！时间缓慢。
拜。太慢了你的射击。那恢复了，恢复了。What the？ 够啊，放过我一马。命，来了，安全起见，不要上去。跳，再跳，可是我一定要。Checkpoint! Yeah! 跳舞吧，尽情的跳舞吧，孩子。看一下哦，我们又拿了一个新的卡片，也叫布丁。这就是老吴所讲的布丁，也不懂嘞。这样我们今天的游戏，我们今天的 Pewdiepie 就拍到这里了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